N56-7 爱的出口，前奏四个八拍，全舞八个八拍，四面墙。我们开始介绍舞步。重心站在左脚，右脚起步。第一个八拍，右脚交叉左脚，做扇形步，在左脚侧踏，右脚后踏，左脚侧踏，右脚交叉左脚前，做前下沉回步。再一个右小碎，左脚交叉右脚，左转四分之一，右脚后踏，在左脚后下沉回步，我们要往前转一圈，先二分之一左脚后踏，在右脚前踏二分之一，左脚再前踏，我们右脚并左脚呢做一个 scar。第三个八拍，右脚交叉左脚，我们右转四分之一，在右脚侧踏，左脚侧踏，左脚交叉右脚前，再做右脚做一个 kick 斜击，再一个后，左脚侧踏，右脚交叉前。第四个八拍，左脚并右脚，我们两个脚跟做向左，在脚尖向左，同时呢右脚就做一个 hitch， 右脚侧踏呢，我们的左转二分之一，左脚做 hitch， 左脚侧踏，我们右脚并在左脚前做一个 scar。 第五个八拍，我们右脚前踏，左脚锁，再做一个前锁步，前锁步。好，左脚前下沉回步，我们要转左转四分之一，左脚侧踏，稍微弯膝，再左脚侧底。第六个八拍，我们做一个 bounce， 就是右左，我们在右转四分之一，右脚前踏，在右转二分之一，左脚一曲，左脚后踏，右脚拉向左，左脚旁，再一个后，右脚后，再一个回。第七个八拍，我们右脚前做 bounce， 推前后，再左转二分之一，在左脚后做 bounce， 后回，再转二分之一，再做一个 rolling chair， 前回后回。第八个八拍，左转八分之一，右脚侧踏，左脚后交叉，在右转四分之一，右脚前踏，左脚前踏做 pivot， 右转二分之一，左脚前踏，再左转二分之一，右脚后踏，再左转四分之一，左脚侧踏。我们现在开始数拍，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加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五二三加四，五六七八，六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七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八二三四五六七八。这首舞呢，在第二面墙呢，我们跳四个八就开始 freestyle。我现在示范第二面墙。五。
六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加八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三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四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跳到第四个八结束以后，我们再 restart。全舞结束，谢谢。